创新想法，重新解读设计定义，开启设计新思维。作品完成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业主的笑容，是我们最快乐的。你会发现设计是有温度的，设计这件事是非常美妙的。趋势探讨，多项交流分享，维持市场竞争力。人到不同的年纪的时候，要展现不同年纪的承担或是设计，那我也是这样，希望能够集结众人之力，把台湾的设计推广到国际上，让更多的人可以透过设计可以更认识台湾。萧清扬与李根在因应市场变化，顺应时代脉动，建立属于他们的时代。节目中我们要跟你分享如何运用创意替生活增添更多的惊喜。即锁定每周日晚间10点，人到中年。